粗的要浇点原子，要打点肉丝。整到钱，不要走。微信收看8.2元。这是香芋的燕窝丝，燕窝丝。对，燕窝丝我们。这种辣椒多少钱？螺丝椒6块。6块啊。胡萝卜多少钱？胡萝卜3块5啊。多少克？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家的好朋友虎三兄弟。新一期的中国即时系列节目又新鲜出炉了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人杰地灵的巴蜀之地四川成都，咱们继续赶大集，逛早市。四川是中国人口达到8300万的大省，而成都又是四川的省会，人口超过2100万，是名副其实的超级大都市。在成都各种便民市场就超过上千个。咱们今天来的就是在成都最具代表性、最能体现成都人生活习惯和地方民俗的市场——玉林路综合市场。刚刚走进这市场，我们就被这色泽艳丽的水果、琳琅满目的各种物品所吸引。这鲜红的草莓一斤28元，甜美的猕猴桃6元一斤。6块钱。四川的腊肉闻名遐迩，成都的大街小巷里总能看到它的身影，肥而不腻，辣香十足，又能长期保存。这腊肉和腊肠一斤25元到30元不等。有些太辣了我。走过这街角，一组长长的队伍呈现在眼前，同时一股独特的麻辣肉香味飘了过来。这就是成都有名的王妈手撕烤兔。鲜嫩的兔子肉，不是野味，胜似野味，先卤后烤，做法十分考究。手撕烤兔本是成都偏远乡村的山野小吃，上个世纪90年代，这一美食才从双流传到成都，进入市内。没想到短短几年时间，这一山间美味就在成都风靡全城。这手撕烤兔一只69元，可以要求整只兔子包装，也可以要求现场撕碎了包装。
这市场的每一个角落里都有惊喜，这名不见经传的糯叽叽就隐藏在这里。哎，老板，我拍一下你的美食啊。嗯。好，打扰你。咱们这叫糯叽叽是吧？嗯。这个咋卖呀10元钱一份。10块。10块钱一份。10块钱一份啊，一份有几个呢8个，有6种口味都可以要。哦，6种口味可以组。2号30，哎，七角五一个哈，2号30。高快，好吃的又来了。2盒30，水酿鸡蛋又来了。七角5一个的20袋。2盒30。五谷营养蛋2盒30元，有40个鸡蛋。2盒30。还有这个头硕大的双黄蛋，这双黄蛋35元能买30个。在这玉林路的市场里，这家王牌玉米饼可是赫赫有名。新鲜玉米打粉，在这蒸、烙、烤、煎各种烹饪手法的加持下，10几种口味的各种甜饼就呈现在我们面前。玉米饼怎么卖啊？挨个卖是吧？9块8一斤。哦，9块8一斤，按斤卖。这玉米面馒头啊？对。这个一个多少钱呢？那也是9块8，也是9块8一斤啊。1块的，这个够吃的，几个？不要花不？这又是一家腊肠和熏肉，劳动人民的智慧真的是无穷的。这美食的烹制方法也是五花八门的，从这街头腊肉的品种来看，就已经让人叹为观止了。我们说四川成都是一个人口达2000万级的大都市，这么大体量的城市，每天对于各种食品物资的消耗数量是相当惊人的，这就需要一个强大的农产品生产能力，同时运输能力和市场的充足配置也十分重要。好在成都平原资源丰茂，土地肥沃，物产相当充足。现在单从这便民市场的商品数量就能看出，1000万级人口大都市的物资供应已经不是问题。这粽子呢？这3块啊。西兰那个黄瓜多少钱？黄瓜5块。5块啊。对。茄子呢？茄子是5块啊，梅茄西兰。茄子也是5块是吧？哎，5块。5块啊。这大葱呢？哎，大葱5块。大葱5块。哎。这种辣椒多少钱？哎，螺丝椒6块。6块啊。胡萝卜多少钱？胡萝卜3块5哈，小心子。3块5。烧鸡又甜又发的。对。我们看一下，这西红柿是3块5。哎，西红柿3块5，半紫花的，自然红的，好吃的很。哦。这个不得硬心子，一炒的话，好炒番茄蛋汤，好吃的很。这一家叫战旗的包子，也是到这玉林路上必须打卡的一家美食，皮包馅足，个大味美。这是网络上对这家包子的评价。今天我们到现场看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好包子。你买包子？
大个的肉包子一个卖2.5元，酥包子2元一个。这玉米红豆卷、红糖老面馒头，还有各种糍粑和发糕，都是1到2元一个。车前八到站4元。你买啥包子？馒头。来。来。来。四川人爱吃辣，所以在各个市场里能看到各种辣椒。这位大哥就在小推车上卖已经炒制了的辣椒，还可以现场打粉，3元能买1两。金川雪梨5元1斤，这种梨子有清热润肺的作用，味道也十分甜美。这糖心苹果1斤也是5元，个头圆润，品相诱人。蜜橘4元1斤。又是一家排着长队的美食，这家卖的是清真的肺片。这又是一道成都名小吃，每一道被追捧的美食都有它的道理。我们上前去看个究竟。从支付到账90元。不去吗？要去等一下。100好多。这个就是咱们肺片是吧？这一份多少钱呢？这就是凉拌的肺片，切得透亮的牛肚和牛头皮，薄如蝉翼，再调上卤水和油泼辣子，瞬间这香辣的味道就刺激了我们的胃火。这一份卖30元，也可以按斤卖，1斤116元。称一下不，师傅？90嘞。这酱香的卤牛肉卖的也是相当火爆，这牛肉116元1斤。100。这一斤多少钱呢？80。这块80。哦，这一斤80。这个1斤116。哦，1斤116啊。这成都的街头，这玉林路上的肉铺就不下10几家，新鲜的猪肉、牛羊肉，还有腊肉和熏肉品种都很多。这新鲜的猪肉1斤14元。处理要浇点原子，要打点肉丝。腊肉和腊肠1斤在25元到30元之间。哦，那小的多少钱？12，小的12。麻辣豆腐。大哥，这是麻辣豆腐是吧？哎，对。这一份多少钱呢？28块钱。28。啊，味道好得很，我那个味道。28有这多少块啊？42块。多少克？200。好，来看一百。拌料的。就刚好装一起。
这几种辣椒都不一样啊。哎，对，这样煮出来更香。更香一些啊。哎。哦，这一份里面拌这么多料。料少，味儿不够嘛。根据那个口味。这是大罐儿。大罐它装2板的，2份的。哦，这装2份的啊。哎。街头的麻辣豆腐看着相当够味，现场调制，分大小罐，小分28元，有42块豆腐。那种味道。重庆对吧？啊。一张那么多，轻易都达不到好多进去了。你只要把量到就行了。微信收款4点6元。老板，这里边咱们的锅贴是吧？锅贴。锅贴啊，这个怎么卖啊？这个包子是1块钱一个，饺子是12块钱，8个就是还有一个。哦，8块钱8个。对。这边呢？这边黄粑，泸州黄粑还有一个。啊，泸州黄粑。称1斤就是10块钱1斤。哦，10块钱1斤。对。中间的这个呢？这个左皮烧麦3丁的。哦，左皮烧麦。肉丁儿、笋丁儿、香菇丁儿。对。这红豆包。红豆包，这一个多少钱？2块。2块啊。后面这个是窝窝头是吧？10块。这个是窝窝头，玉米窝窝头。这个多少钱？2块。2块钱啊。哇，看着好诱人呢。我们泸州的招牌小笼包。哦，这小笼包。刚出笼的，肉是好肉。五花肉，咱们这包子一能卖多少钱呢？7块钱，10块钱啊，7块，7块，哎，1块钱一个，1块钱一个啊。良心肉，我们是用的良心肉。老板，这是？这纯红糖老面馒头。红糖的什么面馒头？老面馒头，刀切馒头，哎。这个咋卖呢？那2块钱一个，这纯红糖的。2块钱一个啊。哎，这是香芋的燕窝丝。燕窝丝。燕窝丝，我们泸州那边的特色。对，这个怎么卖？那个3块5，他们卖5块的，我们是批发价3块5。你是一个3块5是吧？对，一个3块5。哦，对，明白。这燕麦酸奶包。燕麦酸奶包。对。这怎么卖？这个2块5。哦，2块5一个。对。老板对自己的包子是相当的自信，做法也是细致入微。老板来自四川泸州，所以店里都是泸州的特色小吃。对咱们的包子是相当的自信哦。看着这热气腾腾的小笼包，我禁不住的咽下了口水。皮薄肉厚。2杯还是3杯？好，2杯哈。好。微信收款2点5元。好人啊。这是各种调料。这家是卖各种干货，还有调味品和中药材。甘肃岷县的当归，新疆的大枣，云南的天麻，宁夏的枸杞等，都能从这摊位上找得到。还是这街头的便民菜铺最热闹，蔬菜新鲜还沾着露水，品种齐全，价格还实惠，一般都在1斤2元到5元之间。微信收款8点2元。镇玉林路上美食云集，这家生鲜饺子和抄手就很出名，现包现卖，有10多种馅料，1斤卖19元到21元不等。这是红凤是吧？19块钱哈，20个韭菜啊，这个是韭菜，这个是啥的呀？
白菜。哦，白菜肉是吧？哎。五指生煎包。老板，咱们这怎么卖呀？10元一份。10块钱一份，有多少个呢？10个。10个啊。纯手工现包现煎的。包。五指生煎包。路上卖那种棉桂花糯米油。这个怎么卖啊？糯米油？15一斤。哦，15一斤。凉拌菜，咱们这凉拌菜咋卖啊？15一斤。15一斤啊，这都一个价是吧？对。这是豆皮。这是它生吃的。啊。黑的板栗。一起健体抗衰老，强筋健骨又补肾，欢迎品鉴，免费品尝。这栗子多少钱呢？18块。18块啊。哎。80的，哎80。好，再来。优惠哦。都不少。太对了你。我们都是不了价钱。走过这个街角，这家面食店又吸引了我，各种馒头、窝头、绿豆糕、糯米糕，还有红豆卷和玉米饼都相当诱人。增糖易支付收款15元。哦，高的能切。这就是红豆是吧？对。这叫红豆卷儿。红豆卷儿。哎。那这个面是呢？是玉米面吗？这是玉米面，里面加的有那个黄豆、糯米、小米的。人气。刚走出这面食店，一股浓郁的酒香味就扑面而来。这家是纯粮酿造的高粱酒，这每一个大酒坛子里装着不同品种的酒，可以自带容器现场打酒，也可以先品后买。每一坛都是明码标价。在这市场里，蔬菜所占的区域总是最大的，每家每户。每人每餐都离不开这菜蔬。这个区域是玉林市场2楼的区域，这里大多是固定的摊位，与街边早市相比，这里的菜摊品种则更为齐全。当然，价格比街边的贵1到2元，但好处是它是全天售卖。在这天气渐冷的冬天里，街头羊肉汤的香味总会留住我们的脚步。简阳五指山的麻羊很有名气，这家就是用这特色羊肉熬制羊汤。这乳白的羊汤香味四溢，看着就相当暖胃。
这羊汤带羊肉一斤卖68元。这羊肉汤啊？切羊肉的啊！这家水果摊位是这个市场里最大的一家，品种也相当多。这纯甜的凉皮柚10元能买3个，果柿子7元1斤，冰糖橘8元1斤，皇帝柑8元1斤，糖心苹果7元1斤。这家是山东大饼，店里只有山东大哥一人做饼，但这品种和口味还真不少，有鸡蛋饼、葱花饼、酱香饼，还有各种春卷和锅盔。那中午啊？之前买过，这中午也还是没有热的东西啊。啊，春卷。韭菜啊？对，还有种土豆的，还有土豆的啊。从这玉林市场出来不远处就是玉林2巷，现在已经到上午的11点钟，这里的早市也接近了尾声。往往在这个时间段，各种蔬菜水果的价格会更便宜一些。10元4斤。哎，大青芒。买啥子？这大青芒多少钱呢？哪个？这个。这个5块。5块钱啊。哎，我买的香烟。这个是蜜橘10元4斤，冰糖橘。4斤的。哎，挺大的。挺好吃的。10元4斤，10元4斤。那个番茄我吃起了好舒服。大凉山的糖心苹果。哎，臭苹果。4元1斤。好吃。甘肃的红富士苹果4元1斤。这糯玉米10元能买5个。红薯10元6斤。大姐，你要把我东西成网红店吗？这是山药片，可以先尝后买，1斤10元，2斤15元。那大裤的你过去咋处理的？我肯定我不选择大裤的，不的啥子。我跟你说嘛，你吃啊，口感好得很。多少钱呢？5块钱啊。哦，5块钱的。你要吗？钱是不贵，就是难有点难得剥，自己剥。这清香橘6元1斤，10元2斤。街角的公园里是老年人的乐园，扑克牌游戏在这里很流行，双扣、升级、斗地主都非常的有意思。
真点是嘛？北京店上了就姊妹队了。整到钱，要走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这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，也麻烦大家多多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